现在我就一躺到床上就咳嗽，然后我现在就嗯是就得吃清淡的，多喝水，然嗯，后反正它会不能好出来。吃咸的，不能嗯吃什么的，然嗯嗯后也已经很小心了，生活上。我小心再小心了，嗯，不能再现在就小心了。躺在床上就咳嗽，然后就稍微就闻见那个刺激性的了，嗯，哎，我我也我我跟你说啊，你要学会一个主动的排痰啊，可以在睡之前提前1个小时呢，主动的，比如说趴一趴，侧卧卧，这过敏都会能总结出来的。我在某一个特殊的体位，不管是左侧卧位、右侧卧位或者趴一趴啊，可能会能够更有利于痰液的引流，你要观察一下啊。嗯然后痰呢是这样，如果说痛快，可以不额外加药；如果说不痛快呢，是可以用一些药物去辅助的啊，让痰痛快一点就可以了。单纯的说这种咳嗽咳痰，比如说症状有一点啊，痰多一点，它不是说你就是一定需要去，比如说输液呀，需要住院呀，对吧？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